我阿嬷家，她的那个床已经舍不得换啊，睡很久舍不得换，然后整个是陷下去。我到，我到。上这眠床，啊，你不爱搞烂一个，你足久无搞烂一个啊。哦，阿嬷给你烂一个，哎呦，我是我宝贝。啊啦，卖哭啦，卖哭。那个我阿嬷家，她的那个床已经舍不得换啊，睡很久舍不得换，然后整个是陷下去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各位这样可能看不出来哈，其实我阿嬷家的床原本就是没有这么的低啦，而且这种床对于老人家来说睡起来也不舒服，所以我就特地上网去订了一个床垫，要来送给我阿嬷啊，因为我阿公阿嬷现在还有在工作，他们年纪已经六七十岁了啦，但是他们现在还有在工作，我想说我能够做的也不多，我也没办法说什么每个月有很多的钱来包养他们，所以我就想说花一点小小的钱，让他们至少在睡觉的时候可以睡得舒服一点。大人，我等一下哈，我下面，啊你们两个上面，好，这样，好不好？OK， 他们先要把床垫送下去，你有看到灰尘非常的多啊，这就是我阿公阿嬷平常睡的床，所以我想说希望他们可以睡得开心啊，所以才特地去换了床垫。好，这边 OK 吗？谢谢阿嬷。啊，来老店看眠床啊。看眠床哦，啊，我来等你。哎，床骨安尼啊，太细啊。好啦，等下才细啦，先来看。来细。给你送这眠床，啊，你不爱搞烂一个，你足久无搞烂一个啊。哦，阿嬷给你烂一个，哎呦，我是我宝贝。好啦，卖哭啦，卖哭。你遐早细，我拢出笑你，你会晓哩，我知影啦。阿嬷老啊啦。无啦，哪会老？搁只少年就咧老。嗯。好啦，卖哭啊！我拿个卫生纸，我阿妈累了。啊。好啦，你试一下，你。看。好啦。我老看咧。阿妈老啊，你拢唔知。来，你会听到吗？嗯。那今天这个企划很简单啊，就只是想要让大家。就是在自己有限的能力范围内呢，可以多陪伴家人啊。因为我帮不了我阿妈太多，然后我阿妈就，我从小就是我阿妈养大，所以我其实很感谢她。但是我没有能力为她做太多，对，所以今天这个床垫算是一个小小心意啊。啊，你有欢喜上重要。我欢喜哦，我暂时几暗就袂困。你刚刚讲要送一顶面床啊？我昨暝就欢喜啊，袂困，一早四点就起来，嘿啊，谢谢阿姨啊。袂啦，莫要讲啥物谢谢。你开遐侪钱。啊，你甲我饲只大汉，我阁还袂甲你讲谢谢咧。啊，你安尼，你甲我真，你甲我真点。阿妈真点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阿妈老，无人要吃，对。人紧啊，你老，我甲你照顾啊。哦，好啦，啊，我真欢喜。我甲你真。啊。我甲你真。哦，哇，我真欢喜，真欢喜啊！还是要感谢我的阿嬷，谢谢她从小把我养到大，如果没有她，就没有现在的我。我觉得我阿嬷真的是很伟大，从小因为家里比较不富裕，然后都是阿公阿嬷一手把我拉拔长大，妈妈跟爸爸都在工作，所以我其实一直都跟阿嬷的感情很好。我永远记得他对我的好，无论是我要买车还是我要买房子的时候，阿嬷永远都会拿出他的积蓄拿给我说，这些你就拿去用，阿嬷这边还有。
但是我深知道一件事，我阿妈身上真的没什么钱，那些钱都是她慢慢辛苦一块两块十块二十块这样存下来的。阿妈真的很谢谢你，你真的辛苦了，辛苦了大半辈子，就为了这个家，为了我们孙子，为了你的小孩，一辈子都在辛苦。那接下来的日子就让我来好好的陪伴你，